4个螺丝，例如能免卸到完了吧？来卸个意思一下。先卸下4个螺丝。OK， 卸下底座。 卸下底座成这样，对吧？好 ，OK， 这个拿开，就这样，对啊，螺丝。上行在这，用6角扳手。 扳手这样，套成这样。反方向吗？逆时钟，反方向这样。好，反方向。好，先松懈，那第3步，先把这个转下来。最重要的叫。 留一点在里面，把这个往下压，这个就跑出来，哦，跑出来以后，这个就可以这样，跑出来以后，这个就可以完全卸下来。完全卸下来，这个就可以拿出来。那装上去呢？它装上去就是反方向，放上去，把这兜进去，对吧？再把这个收紧。 这个叫顺时钟，完成，对吧？那再来，再装进去。关键这一个卡榫要咬这个卡榫，这样自然密合，自然密合。上螺丝。 锁紧 ，OK。